我是 CC。由于我这个人在假养生的路上很会装腔作势，所以入伏以来我没吃过一口雪糕。今天我要好好过瘾，把属于我的拿回来，大杀四方。这家刚入夏我就瞄上了，是专门做吉拉头的。这种意式冰淇淋的特点就是够新鲜，没有添加剂，里面不加一滴水，只放纯牛奶或者动物奶油，新鲜的蔬果或者坚果，所以它冰淇淋做好基本都是当天的，而且它这儿口味每天是随机变化的，跟应季也有很大关系。还有在这儿选雪糕挑口味不会有负担，所有都能试吃，而且服务态度特好。本来感觉自己占了大便宜，但这没出息的嘴真是吃啥都想吃。它这儿名字没有一个是混的，而且热量还很低，完全不同于你吃国外雪糕那种一口 hold 住的感觉。真的那种我上学时候真是吃够了。这家就是又纯又郁又清爽。哎呀，来吧来吧，咱们尝了就知道。这儿分大小杯的，小杯可以选2个味道，大杯可以选3个。这个价格也不便宜吧？但你看它给你瓦的时候死塞活塞，就觉得也不贵了。第一杯我选了个3拼的，全是莫兰迪色，好冷哦。白色这个是奶香大米，好浓的米乳味啊，连里面的大米颗粒都有，吃它就像吃一杯冰的甜度很低的旺旺雪饼，谁能懂？是童年的味道。这个蓝色的是茉莉蝶豆花，蝶豆花在这里只起到了颜色的部分，主要还是茉莉的香气。它是用茉莉花茶冷泡的牛奶，这个牛奶就是短保巴氏杀菌的鲜牛奶。这种低温杀菌的牛奶能最大限度保持牛奶风味，吃起来花香浓郁，入口清新。这个绿色是薄荷巧克力，国外雪糕的经典搭配啊，吃不惯会觉得在吃牙膏，就像肉桂在甜品里一样难以接受。里面有薄荷酱，还有新鲜的薄荷和牛奶打汁绿渣，吃上一口真是摄魂夺魄。第二杯是个双拼，刚才是莫兰迪色，现在是美拉德色。这个碳烤开心果一看就是坚果本色，它里面用的意大利开心果酱，一种是 smoothie 丝滑的，一种是 crunchy 有颗粒的，所以它的口感是丰富的。但最绝的是里面有海盐，微咸的口感加上坚果的香，奶油的润，就像我第一次吃到酱油冰淇淋的惊喜感。黑巧这边就是很纯粹的，纯可可有微苦偏酸的口感，而且它的做法是雪趴。雪趴呢就是一滴奶不加，清爽轻盈，对减肥和乳糖不耐受是完全的友好，吃起来就是纯粹。接着这杯来到了明媚的夏天，黄绿色这个是牛油果，里面的颗粒是打碎的羽衣甘蓝，入口先是有豆荚的植物香气，紧接着就是浓郁的牛油果味，这玩意儿真神奇。牛油果真是依赖型性格，只要不单吃，做甜做咸都好吃。金黄色这个是芒果，日本又雪趴，又是一滴奶不加那种，一入口我以为到鸟咬丁喝柚子 highball 了。他们用的都是日本的小柚子，香气明朗，浓郁清新的柚子香在口腔爆炸，酸的特别清新，酸的特别高级，而芒果的加入增加了回味的厚重感。最后这个压轴的厉害了，不吃香菜可以先离场了。这个香菜和凤梨你们不知道有多搭，我本人是很爱吃香菜没错，但我也接受不了甜的香菜味。但今天这杯打破了次元壁，很多甜品打着香菜味，其实香菜味并不浓，这杯就很涌，香菜味很浓，就像不吃螺蛳粉到吃螺蛳粉那个瞬间。真的，你们来了就算不买也尝尝。最后它有个隐藏菜单，就是你买个大杯的薄荷巧克力，可以帮你加工成奶昔。这个颜色真是清新又亮眼，喝的感觉就像嘴里开了空调，算是夏日限定了。那我要拿着这杯走在街上，岂不是真正的酷girl了？反正我替你们过了瘾了。对面这漫画看的也挺过瘾，你们不来过瘾吗？那我们下期见喽。